大家好，我是元宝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讲述一起发生在美国的命案。这起案件刚发生的时候呢，被民众称为福尔摩斯看了都摇头的案件。而最开始调查的时候呢，也确实如此。警方对此案是毫无进展，并且多次的告知死者的家属要停止调查了。还是妻子的坚持呢与努力，请来了私家侦探才将此案告破。那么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警方为何会对此案是迟迟不能侦破呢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开录本期案件，348号房间的男人。在2010年9月16号的上午10点钟，位于德州伯蒙特市杰斐逊县的埃尔根特酒店的大厅，这里有一部电话响了起来。大堂经理尼克接起了电话，那边一名自称叫做苏西的女士啊，在电话中焦急地对他说道。我的丈夫格雷格住在你们酒店的348号房间，麻烦您请到他的房间查看一下他是否还在，我很着急。尼克听罢便安慰苏西说道，请放心女士，我们的酒店呢很安全，您的丈夫一定是睡过头了，请不要担心。格雷格先生也是我们酒店的常客，如果我一会儿看到他的话，我会将您的话语转达给他。就这样，双方都挂断了电话。那么为何电话中这个名叫苏西的女人会如此的焦急呢？因为他们夫妻二人的感情啊是非常的好，就在这个里报了一个房间，也就是348号房间。他在这已经住了3天了。接着呢，就是格雷格每次出差的时候呢，夫妻二人都要在早上的时候通一个电话，一来是确保平安，二来是交流生活与工作。可以说呢，这个习惯就一直没有停过。可这一次丈夫格雷格迟迟却没有接听电话，这让妻子苏西感到了莫名的不安。然后时间就来到了下午的1点05分，大堂经理尼克也有一点纳闷了啊。往常上午的时候呢，就会看到格雷格先生出来工作的，怎么今天一直都没有见到呢？于是他就来到了348号房间，敲了敲房门，可房间内无人回答，他感到不妙，在门外喊道，格雷格先生，我要开门进去了。然后尼克叫来同事一起开门进入，可刚进门就看到了格雷格穿着睡衣趴在地上，此时呢已经没有了呼吸。果然格雷格出事了。见到还有就是房间里是非常的闷热啊，当时是9月份，不开空调的话还是不行的。另外现场也没有任何打斗的痕迹，格雷格钱包里的现金也没有丢失，并且这时妻子苏西也来到了这里，得知了丈夫的死讯，她悲痛万分。警员也对她进行了问话，没有发现什么疑问。接着呢，就让她说一说格雷格这个人，比如有没有什么不良的嗜好，有没有什么外遇情人之类的。妻子苏西表示丈夫的人品很好啊，从来没有这些乱七八糟的行为，唯独就是喜欢吸烟。而也就是因为吸烟这句话，再加上没有发现任何疑点，杰斐逊县的警方认定这可能啊就是猝死。而这时的苏西也没有任何反对啊，默认了这个说法。就这样，警方准备将案件列为意外死亡，死因呢就是猝死。警方将报告文件都拿了过来啊，让苏西去签字。苏西悲痛的拿起笔准备签字了，可就在签字的时候呢，她看到丈夫现场调查报告中的两处不对劲。一是现场完好无损啊，无打斗痕迹，房间内温度异常闷热。二就是死者左手夹着一支燃尽的香烟。看到这里呢，妻子苏西停下了动作，她对警方说道，这不对劲，丈夫格雷格是一个很怕热的人，他在房间里的话怎么可能不打开空调的呢？还有就是丈夫抽烟几乎是不用左手的啊，他是个右撇子，这个很不符合丈夫的日常习惯。苏西呢要求警方对丈夫进行法医尸检，而不是这个检验结果一出，警方也是倒吸了一口凉气，死者格雷格这是遭受了什么呢？同时妻子苏西在得知这个结果之后呢，也是更加的伤心了，因为这代表着自己的丈夫不是死于意外啊，而是谋杀，很有可能啊还是非常啊有预谋的啊残忍的谋杀。可这时的警方却犯了难，这现场呢是什么打斗痕迹都没有的，就算是格雷格不反抗，这么严重的内伤，凶手是如何对他造成的呢？再说如果这么大的外力伤害格雷格都不反抗的话，要么他是傻了，要么他是疯了。可不管如何呢，这时的警方是一点招都没有的。鉴于这些，警方发现这个人之前呢有抢劫的前科，故此将他列为第一嫌疑人。可面对警方的审问，莱恩是一脸的委屈，一个劲儿的说自己已经弃恶从善了，自己也没有任何理由去杀害格雷格的。也确实啊，这二人之前是完全不相识的，而且现场的财物也没有任何丢失。接着呢，警方对他进行了测谎测试，没有异常，故此就排除了莱恩的嫌疑。
此时的警方觉得应该扩大调查范围了，于是他们联系到了当晚住在349号房间的客人，是两个男人，一个名叫朗斯，47岁，另一个叫做提姆，45岁。这二人呢是在这附近工作的电工。当天他们与另外一个名叫特伦特的男人在楼下的酒吧啊喝酒，是喝大酒。警方怀疑是不是他们因为喝酒喝多了，然后死者格雷格因为自己的失误造成了停电，从而让喝过酒的他们恼羞成怒，起了冲突呢，然后三人将其打死的。面对警方的这个质问，几人呢都是直呼冤枉，因为停电的时候他们就不在房间里，不知道停电的事情，还声称在午夜12点回到房间的时候还听到了死者格雷格的咳嗽声。面对这一些，再加上确实呢在监控中没有发现几人去过348房间，故此他们也被排除了嫌疑。可格雷格到底是怎么遇害的呢？难道是灵异事件吗？还是凶手用了什么高超的作案手法吗？杰斐逊县的警方陷入了僵局。就这样，此案调查了近5个月是没有任何的进展。随着媒体的报道与民众的渲染，这起案件呢多了一些这个灵异色彩了啊。也有人声称这是一起不可能被破的案子，福尔摩斯看了都会摇头的。而此时的警方也开始有一些懈怠了，他们多次的与格雷格的妻子苏西讨论这件事，希望能够暂时的结案，因为这起案件似乎无解，或者呢就成为结案等以后再说吧。这个说法呢让苏西是无法接受，她不希望丈夫啊就这么不明不白的死去。苏西不服，通过关系与朋友的介绍找到了当时已经退休的前 FBI 警探肯·布伦南。这时候的肯呢已经做起了私家侦探啊，他在业界是出名的啊，而且人脉广阔。听完苏西的哭诉，他决定接下这个案子。最开始的时候呢，肯听完苏西的叙述啊，先是把苏西给调查了一番，排除了苏西的嫌疑之后啊，才听从苏西讲述对此案的怀疑。就是之前我们提到的，那就是丈夫格雷格怕热啊，但没有开空调，还有这个右手抽烟变成左手抽烟的这个说法。肯跟着苏西来到了杰斐逊县警察局，给出了这两个疑点的分析。肯说道，空调呢其实之前应该是开着的，当时格雷格回到房间打开了空调在床上看电视，这时候呢屋子里面是应该有凉气的，接着格雷格用微波炉加热爆米花导致短路，所以空调就停止了工作。8点30分电力恢复，可酒店的空调一般在断电之后也随之停机，但是那个时候由于断电的时间较短，导致屋子里面呢是还有冷气没有散去的，这使得格雷格当时就没有想起空调已经关闭的事情。接着呢格雷格继续回到床上是抽烟看电视，可这时突然有急事发生，他可能需要这个求救，于是呢将右手的香烟换成了左手夹着朝着门的方向跑去，可没有等出去就倒地不起了。这说明格雷格在冷气还没有完全消散的时候就已经遇害了，这也说明了有人说谎，那个时候天气炎热，空调不开的话一会儿就会热起来的，说明格雷格遇害后的时间呢就在恢复电力之后刚刚不久。那么349号房间的那几个人在午夜12点听到的咳嗽声是谁的呢？这个分析下来啊，确实让杰斐逊县的警方听的啊是有那么一点意思了，可这一些还只是猜测。于是肯跟警方申请想去案发现场调查一下，警方呢也同意了。由于348号房间发生了命案，所以那里依旧是没人去的，也被警方给封锁了。进入之后，肯是细致地观察了每一个角落，果然发现了警方没有发现的线索，就是门打开之后呢遮挡住的墙壁发现了一个小坑洞。警员看到之后呢说这很有可能啊是门把手撞击刻出来的，可经过肯反复的验证，证实门把手是无论如何都无法碰到墙壁的。接着肯用手抠了抠那里，没有几下那个坑洞竟然被穿透了，发现呢那里竟然是用这个牙膏给填补上的，由于氧化都已经发红了。接着肯马上带着警员来到了隔壁的349房间，用激光笔对着坑洞进行照射，然后在348房间的警员立马喊道，天哪，对上了，原来激光笔的红点照在了格雷格生前所在的床铺位置，而且根据测算大概就是格雷格腹股沟的位置处。肯立马要来了警方对格雷格的尸检报告与尸检照片，立马说道，这报告是有问题的，这明明是枪杀，为何写的是外力重击所致呢？这个话一说出口啊，遭到了法医汤米的极力反对，说自己是不可能验错的，怎么可能是枪杀的呢？连个弹头都没有，而且这个内脏损伤的程度你告诉我他是怎么一枪造成的。肯说道，别急，把那几个人再找来审一审。警方很快的将朗斯、提姆、特伦特喊来，经过多轮的审问，提姆率先是招供了啊，愿意做这个污点证人，确实呢是他们开枪的，但这只是意外。
当天三人呢是在349号房间先喝酒的，几人是喝了非常 happy 啊，不停的吹牛逼，吹着吹着酒就喝没了。可第二天他们听到警察到来的声音，他们意识到这一下可能是闯下了大祸了。可他们听到警方的判断啊是猝死，他们又把心给放下了。但是也可见这个酒店是多么的不隔音呢。于是呢他们就用牙膏将那个小洞给补上了，几人呢还穿了一下口供，便各自散去，直到被捕。最后呢在2012年11月5日，几人呢被送上了法庭。最后朗斯因误杀罪判处有期徒刑10年。这个特伦特与提姆作为污点证人啊，节省了警方的办案资源与时间，故此被判无罪，当庭释放。就这样这起案件是宣告侦破了。说到这儿呢，本案的基本案情是讲述完毕了，相信各位小伙伴啊此时也有了自己的评判。其实呢，本案根本就是警方办案与法医尸检的疏忽所致的，才让这么一起案件差点变成了灵异事件啊。好在有妻子苏西的坚持与侦探坎布伦南的这个刑侦技能，才让这么一起悲剧水落石出。事后法医汤米还在坚持自己的理论啊，这个我们就不说了啊。原本估计这碗饭呢他是吃不下去了，虽然是法医呢，但是他也体现了啊，这个人是没有医德的，不具备最基本的职业操守。还有警方漫不经心的态度啊，这二者才是本案最值得深思的重点，也是各个国家执法者应该总结与反思的地方。好了，那么本期案件就先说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最后呢，还是那句话，愿世界没有罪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